嗓子特别痛，咳嗽，发高烧38度9吧。当天晚上来了急诊，甲流。我们一天门诊的话，甲流的患者能占到1/4的比例。一般就是冬春季节的时候会高发，甲流它的症状就会头痛啊、四肢酸痛呀、高烧，或者有些人会有咽痛，甚至有些人会有胸闷、呼吸困难。甲流如果说放任不管，它也是有2种转归，抵抗力强，可能这3、5天都就过去了。但是如果说像老年人啦、体弱啦，然后本身又有一些，比如说风湿免疫性疾病、长期用激素这种免疫力很差的话，它就有可能往肺上发展，比如说是流行性肺炎啦，这种甲流性肺炎之后，它就有可能危及生命。建议及时就医。